有时候会感到莫名的难过，想知道这一生到底是图什么，总是反复崩溃，然后再愈合，最后一个人默默承受着。或许没有人是真正懂你的，每个承受后就变得不快乐。为什么现实的要求那么多？是为了活着，还是等待离开呢？多远以后，还会有谁记得我？那时说过的话，唱过的歌。多年以后，我又会在哪里呢？是天堂孤独，还是地狱篝火？人是真正懂你的，每个承受后就变得不快乐。为什么现实的要求那么多？是为了活着，还是等待离开呢？多年以后，还会有谁记得我？那时说过的话，唱过的歌。多年以后，我又会在哪里呢？是天堂孤独，还是地狱篝火？多年以后，如果你会想起我，是爱是恨，还是心散不舍了？